欢迎持续收看1300午间新闻，我是陈宣如，马上带您来关心十号在花莲吉安乡发现的两具白骨。那根据现场的九大基证，骨骸身形跟身高跟吴子命案的刘志勤还有林真米夫妇相同，现场衣物也跟他们失踪的时候穿的衣服很像。那现在鉴定报告出炉，确定这两具骨骸就是刘志勤夫妇。那目前已经把鉴定报告送到花莲地检署进行进一步侦办。另外要来看到会不会太夸张？新北市出现高二少年，他用通讯软体骗少女传裸照，然后再逼对方上磨铁，不然就要散布照片。警方获报当街逮人，就把少年带回派出所。结果他态度非常嚣张，还翘着二郎腿，说他妈妈会处理好一切。结果这个少年妈妈到现场之后，对儿子犯错完全不在乎，而且还呛瞎说又不是杀人放火，有什么了不起？好，真的是无法无天了，只因为超不了车，就拿西瓜刀横砍男大生。那警方调查发现，这一名手段凶残的嫌犯，他还在脑中先想好要怎么样行凶。那他除了查看男大生到底是不是自己一个人开车，而且还刻意制造撞车的意外，诱使对方下车，然后再亮刀砍杀，行径相当冷血。好，那被砍的就是嘉义一名即将毕业的男大生。他上周四开车从桃园女友家要回学校参加毕业典礼，结果却碰上了恶煞。后方车辆就误以为他紧急刹车是要挑衅，就拿刀子砍他。那最后男大生右手跟左脚筋断裂，未来恐怕有残废的可能。另外，在桃园是经传假车祸，这起车祸原来是夫妻吵架，在马路上赌气乱跑，冲向轿车，好在驾驶很积极减速，才没有造成意外。昨天傍晚，新竹县关西南华侨午后一场山区大雨，造成溪水暴涨，有一对兄弟在这里钓鱼，来不及逃走，受困在沙洲上。那还好，消防队获报及时抵达，两个人最后都顺利获救。那昨天下午一场突如其来的暴雨，让北市木栅地区出现了很多积水灾情。因为雨下得太急，来不及宣泄，停在福兴路的车辆就全部被淹在水里头，足足有半个轮胎高。那兴隆路跟辛亥路口一度传出水淹到膝盖，附近店家叫苦连天。另外要来看到成功领全姓替代一男在出勤割草的时候猝死，就有网友提出疑似事发现场的照片，质疑当时天气非常热，现场又没有树荫，但是却让男子在那边割草。那全姓替代一男的母亲回想起儿子打给他的最后一通电话，难过到泣不成声。好，天气真的很热，在嘉义就接连传出有民众中暑。前天下午又有一名行动不便的妇人开着电动车去找朋友，但是因为太阳太大了，就中暑头晕，就撞到电线杆。消防队赶到现场，就发现妇人体温高达38.5度，全身冒冷汗，几乎失去意识。转换一下心情哦，来看到大象胖嘟嘟的身体，让人感觉好像是很温和的动物。不过发起火来，其实是非常凶猛的。先前在大陆昆明就有人拍到一群野生的亚洲象到山下的农田觅食，那旁边看家的狗狗就对大象狂吠，结果大象一气之下就把狗笼都给掀了。当亲朋好友过世的时候，家属都会很难过。那为了要安慰他们，在美国纽约州就有一间殡仪馆雇佣了一只可爱的狗狗当做治疗犬。那它受过专业训练，只要有人叫它的名字，它就会主动过去，让人摸摸抱抱，安慰一下。广告后带您关心，今天是警察节，马总统出席模范警察表扬活动，谈到刘小妹割喉案一度哽咽。新北市三峡一间超商有店员好心提醒客人旁边有热水，不用拿关东煮的高汤泡泡面，结果这个客人竟然发火，持续飙骂店长长达2分钟。更多新闻内容稍后回来。欢迎回到新闻现场，要带您看到今天是警察节，马总统不止在脸书公布打电话慰问员警的影片，也出席了模范警察表扬活动。而谈到刘小妹割喉案件，他也一度哽咽。立法院副院长洪秀柱以4:6的民调破专成功，但这一次呢，他还不能松懈，因为在7月19号国民党全代会拍板之前，还是有很多关卡。现在就有中南部的立委很忧虑，深蓝的洪秀柱没有办法凝聚本土票，但洪秀柱还是很有信心，而且也有国民党的南部立委就说情况刚好相反，洪秀柱已经打出气势。
洪秀柱成功破专，声势大涨，很多党内的立委就纷纷表态支持。那这也让王金平很没面子，因为洪秀柱这次民调是高飞过关，改走征召的几率恐怕已经微乎其微。而朱立伦在昨天跟洪秀柱会面的时候，也婉拒了副手要求。台北市府前天召开大巨蛋安全研讨会，但是跟远雄、跟北市府并没有交集。柯文哲就透过脸书，希望民众一起参与讨论大巨蛋安全基准。不过，对于柯文哲上周说本周要跟远雄摊牌，远雄也发出了声明，批评柯团队颠倒是非、不守法理，而且还三番两次一直骂他们是贪婪的财团，让远雄气到决定要提告。为了研拟社子岛开发计划，台北市政府今天组成驻地团队进驻到社子岛，而且在现场成立专案工作站，规划将要举办座谈会、论坛的方式，也希望跟当地的居民寻求开发共识。为您插播最新消息，台北市内湖区公所三个月内第二度被搜索，前区长林世从因为违法开路被起诉，社林地检署就发现其他地方竟然还有另一条违法开辟的道路，而且宽度很宽，而且目前已经完工了。检察官今天就指挥台北调查处等单位兵分多路搜索，而且约谈案发当时的区长张金正等人，稍晚就会移送市检来复讯。另外来看到，经常往返大陆经商的民众未来可能会更方便了。大陆官方拟定要把纸本的台胞证改成卡式台胞证，不但可以节省通关排队的时间，还不用花每次加签要300元的费用。再来看到五月份因为北荣死胎案爆发纠纷的妇产科医生陈志尧，低调身影了一段时间，现在新工作曝光。台北市一家高档的私人妇产科诊所就在脸书贴出新的人事案，就证实要聘请陈志尧担任新院区的副院长。没想到这个消息一出来，网友是纷纷留言力挺。花莲之前传出因为学校跟议会认知不同，获得议长奖的21位毕业生只能平分500元的图书礼券，那平均下来一名毕业生只能分到24元。还好花莲县议会赶在毕业典礼之前做出了补救方案。再来要看到怎么会有这样的 OK， 在高雄市有一家连锁素食店，日前发生一名男子，他在柜台排队点餐，就突然对其他人大声谩骂，也因为他身材高大、体型壮硕，造成3个人受伤。那警方最后是在路口盘查到这名男子，但是因为不是现行犯，最后竟然只能留下资料。那同样也是 OK， 是在苗栗有一名妇人，她不满店家只送她50元的猪脆骨，又硬凹一份90元的牛肉片不成，她就拿300块砸火锅店老板。那这名妇人最后是被依照公然侮辱罪判拘役15天，得一颗罚金15000块。在新北市三峡区有一间超商店员好心提醒客人旁边有热水可以泡泡面，不用拿关东煮的高汤来泡，结果这客人竟然突然火大，就持续飙骂店员2分钟，影片被民众拍下来，就说这个店员实在很心酸。娱乐焦点要带您关心，小 S 最近复工重掌主持棒，那刚好就遇到大 S 上节目宣传，小 S 就很开心po出两姐妹的合体照，但是却让徐妈妈很担心，原来妈妈是担心两姐妹在一起就会大讲特讲她的坏话。艺人安心亚跟魔幻力量成员嘎嘎私密影片外流，那沉默了多日之后，安心亚是到台中出席代言活动，就语带哽咽，他强调说他还是相信人性本善，而且还说他跟嘎嘎已经很久没有联络了。广告后带您关心，屏东一位妈妈昨天骑脚踏车带2岁女儿买午餐，没想到在路口转弯的时候被同向的砂石车擦撞，母女俩当场死亡。苗栗一名叶姓男子昨天开车疑似被后方车辆擦撞，受到惊吓，这个车主竟然把油门当成刹车踩，结果车子就卡在路边电线杆。更多新闻内容稍后回来。欢迎回来，要带您看到屏东一位20多岁的母亲，昨天骑脚踏车载2岁的独生女上街买午餐，没有想到在路口转弯的时候就被同向的砂石车擦撞，母女俩最后是被碾过，当场死亡。
苗栗有一名64岁叶姓男子，昨天开车行经头份振兴路路口，疑似被后方车辆擦撞，这车主吓到，竟然就把油门当成刹车踩，结果最后车子就爆冲卡在路边电线杆，还有民宅墙壁中间的缝隙里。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寰宇午间新闻，我是陈宣如，我们再会。